喜欢我们小孩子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你每天都在照顾我们，而且只要我们做不好的地方，你就会教我们，还有帮我们买东西。谢谢妈妈。那最后想祝什么？妈妈，我爱你，祝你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照顾我们，还要帮我们煮饭，帮我们养了那么大。妈妈I love you。谢谢妈妈带我们去记录，谢谢妈妈带给我们洗澡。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好了吗？妈妈晚上带我们去逛夜市吃饭，还有坐火车去高雄。妈妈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。陪他的弟弟在住院的时候，然后妈妈有陪弟弟在医院睡觉，然后弟弟的脚有打包，然后妈妈我们一直在那里陪弟弟睡觉，然后做餐饭，还有带我们买甜甜啦。然后呢？要跟妈妈说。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再大声一点，妈妈我爱你！更大声一点，妈妈我爱你！最大声。妈妈我爱你！谢谢妈妈带我去游泳，带我出去玩，还有我们生病的时候会照顾我们，然后谢谢妈妈帮我们赚钱出去玩，谢谢妈妈I love you。母亲节快乐！谢谢你每次帮我们辛辛苦苦的赚钱，还有帮我们买煮饭，谢谢妈妈，还帮我们洗衣服，谢谢妈妈，我爱你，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带我们去游泳，还有带我们去玩水，帮我们去买那个水枪，还有带我们出去玩，还有散步，还有妈妈带我们去游滑梯，还有妈妈带我们去那个别的那个游滑梯，还有那个去动物园看母耳石。谢谢妈妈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照顾我们三个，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照顾安妮，然后一直照顾哥哥一直很晚去带哥哥，一直去很晚去学校，然后我想要变乖，然后安妮长大变乖，我们跟哥哥和安妮幸福快乐。谢谢妈妈，我爱你，I love you。谢谢妈妈帮我们买东西。你要说什么？你要跟妈妈说什么？谢谢妈妈。还有嘞？还有嘞？谢谢妈妈。母亲节什么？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妈妈带我们出去玩，还有带我们去逛夜市买气球，买什么玩具？还有吗？妈妈，我爱你，I love you。嗯？谢谢
意思是来一个玩一个汽车，然后把我们去玩放风灯，然后带放风灯，然后带糖果是可以陪他们去玩，然后一边吃糖果一边玩，然后要用自己擦手。I love you。那谢谢你照顾我，谢谢你照顾弟弟妹妹和我，帮我买饭吃东西。妈妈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带我们去游泳。妈妈公公回来照顾我们，永远都不要离开我。妈妈，我祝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妈妈带我去夜市，然后带我去买玩具，然后去买其他吃的东西。妈妈 I love you。母亲节快乐！帮我们洗澡，帮我们晒衣服，帮我们洗衣服，帮我们买东西，帮我们煮饭。妈妈 I love you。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带我去跟爸一起去教育局。谢谢妈妈。妈妈，谢谢你带我去买好喝的东西。谢谢妈妈帮我去买尿尿乳。谢谢妈妈带我去山上。妈妈新年快乐！谢谢妈妈带那么多人来唱歌，然后照顾我，然后谢谢妈妈带我去散步，然后要带我出去买东西，然后要带我出去买吃的。妈妈，我爱你 ，I love you。谢谢妈妈送我去学校，帮我买饭，然后带我出去散步。然后妈妈带我去玩球，我爱你。谢谢妈妈帮我买多多，谢谢妈妈帮我买面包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要跟妈妈说什么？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要跟妈妈说我爱你呀！妈妈，我爱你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大声一点，再一次。呀呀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好。妈妈，你辛苦了，我爱你。你辛苦了，我爱你。妈妈，我爱你。开始。妈妈，我爱你。开始。谢谢妈妈帮我买东西。谢谢妈妈帮我洗澡。谢谢妈妈帮我煮饭。谢谢妈妈陪我睡觉。谢谢妈妈帮我穿衣服。谢谢妈妈帮我准备吃饭。还有吗？刚才讲过了。谢谢妈妈带我去散步。最后想祝妈妈什么？祝妈妈母亲节快乐。还有吗？